Hello，大家好，这期我们来看赵信绝活哥的一个出装符文搭配。像赵信的话，还是3项，然后搭配穿甲去打一个，因为他毕竟还是传统意义上的战士。你如果说全是那种破甲装备一点容错没有的话，对于赵信来说并不太允许。因为他没有太多的位移技能，不像盲僧还有男刀这种有那么多位移，可以更好的就贴穿墙拉出来，所以还是要有3项，然后搭配那个死亡之舞这样子的一个存活。还有就是他符文上面的话，赵信并不太适合做那个这里的话对面来偷野。失了一个小的，那问题不大。对面的话，这里有赵信的话，还是选择要带3绿。像这里的话，带了那个新的一个符文是那个坚定壁垒。就是加双抗，有更多人的话，就双抗可以更多。这里的话是没有刷石头的，因为要过来抢那个河道蟹，4级直接出来拿个河道蟹。或者尝试抓上路，这里的话，对面好像杀心有点重吗？但有没有眼？对面在这里的，这里上来有眼的，果然骗。这里的话直接把一血给送出去了，可惜不是带着点燃，点燃的话，对方那个可能要死掉了。差一点血，但是这里的话换掉对面的狼人也是赚的。这里的话没有，因为没有刷石头，所以5级的话是没的办法了。惩戒接过来，直接越塔平 A， 大招再扫一下，但差一点经济，可惜就是差一点伤害，就是那么攻速差一点，因为不是带的3皇嘛，伤害肯定没有那么高，但没办法的，赵信还是要有点容错，不然中后期打团赵信可能会很容易被秒掉。这里面也有一点，就是对方前期搞的一些小动作，所以导致并不是很好的一个刷野节奏。但勉强算是持平的。现在的话，高手一些上钻石、钻1，然后直接上大师的，已经大有人在了。这几天，这里的话，他应该在那等对方的龙女，看看直接反蹲一手，看能不能蹲到。果然龙女就在这附近，那三角草也是有眼的。这里没点燃的话，不太好打。这里闪现差几秒，直接嘲讽住一套，直接用红 buff 烫死。那这里的话，爽吃一下这个塔。这后面过来，对面辅助也过来的，这样的话
伤害并不是太够。对面龙女变成龙以后的那个双抗还有伤害是很猛的。现在龙女打野也是算是很强势的一种打法了。对面辅助不来的话，其实没那么好打，那个龙女没那么好打的，可惜辅助来了。对面辅助玩的也很厉，就是很有那个。很有意识。这里不打的话，直接回家把3项给做出来。做完3项以后，赵庆的话就会舒服很多，不至于像现在那么被动。伤害的话，还有攻速都能上来。现在布甲鞋的话，前期确实被扛得太厉害了，可以在中后期的时候再换，或怎样都可以。但有一些情况下你还是没办法的，有一些比如说对面双 AD 阵容，那你布甲鞋的收益是一定是最好的。这样的话，龙女是直接可以被杀掉的，对面也没有闪现的。哦，对面射手还过来，那这样的话射手能杀掉吗？啊，辅助，对面的狼人应该是过来了。啊，这狼人玩得很灵性。对面意识都很好，也是应该是也是主牌的，所以沟通的很到位。这里你可以看到加里奥的话，因为中野是一起的嘛，还有上单，所以3个人主牌。这个加里奥他配合队友带的是那个。这个辅助装备啊，捕捉器的加里奥，大家也可以学习一下这加里奥的玩法。如果你跟队友玩的话，可以尝试做这件装备，然后为队友提供经济啊，也可以。因为加里奥的话，本身他前期自身伤害就蛮高的，不算特别低。这里的话得守一下塔，不然这个医学塔的话，中路1塔的话完全找不住。对面上来直接越塔干，大招扫开。这把前期优势并不大。但如果说加里奥你在前期拿到人头有优势的话，就不一定要出这件装备，可以做输出窗自己来 C。但如果自己劣势的话，那你可能就要选择做补肉装，然后为队友去扛伤害，吸收一些东西。加里奥就是这样子的。如果前期你拿到人头3个人头2、3个人头，那你就要学会去 C。这把的话，可能需要围绕着大下路去打了，因为打野位置并不是特别大的优势。对方龙女主要是有被动上面，中后期的话肯定是就是强过这个赵信的，必须得围绕下路打了，因为下路的话是唯独有优势的就是下路了。哦，这里对面的阿克尚被逮住了，靠过来，直接闪现E盖住皇子的 EQ， 接平 A 收掉。这样的话，水云做出来了，待会可以做水云。哦，不对，水云已经做出来了，我还以为还要做水云。然后第2件是选择做破甲嘛。既可以为队友提供后盾能力，也可以有那个，但这里卡萨救不了了啊！还想过来杀中单吗？但距离还是有点远。如果你靠近一点的话，刚刚尝试过去，可能就得没了。
哦，这里小卡了一下，小卡一下直接被对面打残了。这里对面有没有没闪现的，可以直接秒，嘲讽柱直接秒掉。只要经济不要拉开太多就行了。现在这个狼人优势特别大，只要他咬中谁，大招给到谁的话，直接可以秒掉人了。也就可能赵信跟皇子可能会稍微能扛一些，但状态肯定不好。开团的话肯定不好开。这里的话，既然吃到这个河道蟹，这样的话对面压力就有了。因为如果河道蟹都没有的话，对面可能就直接选择开龙了。这里的话，往下路把红给拿了，因为现在的话是有那个三级红的话是可以共享红 buff 的。这里要做一个小重伤先，不然不好打。对面的狼人回血能力太强了，而且开团成本太低。对面选择开了吗？还是不敢的？经济没差多少的。这里的话在后方了，直接可以尝试找到对面的 C 位。对面自己 C 位直接交闪现，那这样的话，C 位没有闪现，可以下一波可以再找机会。对面直接扫人，可以把辅助给秒掉。这样的话可以直接去开龙吗？这样的话先拿小龙会更稳妥一点吧。这里的话，不要让全部人都过来，往中路靠一下，这样，不然的话，看对面肯定选择打大龙了。哦，果然在那偷，这样的话，大龙直接没有了。这样的话，秒死杀掉对面就行了。0换5吗？可以。对面大龙拿了等于没拿，这样子的话，因为没办法做推进的。1分钟，等他复活的话，已经30多秒，30、40秒，根本就做不了推进。对面的维恩跑过来，直接把射手给收掉了，辅助又收掉了。这样的话有点亏了。对面维恩能捡2个头，维恩最怕的就是维恩这种大后期英雄能捡头，这不好玩。这样的话，中路2塔得掉了。这里面可能先必须得先做破甲攻了。哎，这里的话挑过来，把对面的阿克萨给秒掉。有大招的话可以去挡那个薇恩的伤害的。赵信的大招这里面有个机制，就是他的大招，只要你在他的大招外去打他的话，都会被挡掉。掉大龙还好，没有说推掉做到太多的事儿，
这上下路的2塔都还在的，并没有吃到太多经济。这种抱就是必须得抱团了，两边都是主牌，然后抱团得抱紧一点，更多的是需要队友之间的配合。这里面辅助，死掉的话就会好打一点。这里上来 WE 打一套伤害。这边没有中立资源，其实团的话，对面也不愿意开起来，只要不掉点。皇子的有个好处就是异技能可以给视野。这里的话，被狼人找到机会直接跑掉。这里的话找到对面的辅助，可以对面掉点了。射手死掉了，那这样的话，这波的话得打龙先吗？直接别掉点的情况下，赶紧去拿大龙。像如果说没人做那个这里的话把辅助先秒掉。这里的话先把对面的龙女追死，龙女追死的话打龙是100%的能拿下的。命中了，逼他把他的大招给逼出来了。他没有大招的话，龙女没有大招是完全没有太大的打团能力的。把他的眼给点了，但没有扫描了。这里的话到脸上了，直接打人，直接上来，刚好射手就在旁边。千万不能死这个射手，死了的话，对面直接复活的。这个狼人一定要杀死这个射手。然后这里的话，把龙给拿了，对面的维恩复活了。但狼人在这边一直在拖，但没事，一套下来拉开。射手死了的话不太好做推进，但这里面可以先把那个死亡之舞做出来。像你这里面可以看到，如果你比较好打的话，对面回血能力差的话，你可以做兵刃；但如果对面的回血能力太强，那你就可能必须得改变一下思路，选择做破甲弓。虽然说破甲弓的收益没有那个兵刃那么好哈，但还是得出的。这里的话，回去直接做黑切，而不是选择做木刃，因为这局的优势并不是特别大嘛，还是要有点容错。这边就是一个皇子搭配加里奥的一个玩法，就是框住对方，直接加里奥给大。这里的话，看看有没有机会找到对面的辅助，先秒掉对面的辅助。这里的话，对面直接框住，接皇子的 EQ， 不是 EQ， 是那个赵信的。E 上去直接一套，这样的话对面直接掉点，可以很好的尝试。这里的话让 AD 先打龙，这里上来直接先秒一个吗？但金身轻松收掉。这样的话远古龙拿到，对面是完全没有作战能力了，必须得压过去打了。下路塔看对面敢不敢守，敢出来守的话就可以直接秒。
对面是扛不住这伤害的。哦，这里的话上来直接秒掉对面的薇恩。啊，两路塔兵线来得很及时。这样的话可以等一波兵线。直接框进去，直接一套秒掉。行，那这期的话就到这里啦，打得很精彩这波团战啊，欢迎大家的收看啦，拜拜。